由花莲市公所办理的先民文化节活动，二号下午是在花莲市国强里延平王庙前的广场登场。除了延续以往保留传统文化的元素，有庄严的祈福祭祀典礼之外，今年也邀请到了嘻哈台语绕舌乐团草屯琳娜来活力开唱。市长魏家贤表示，希望借由活动追思先民拓垦花莲的精神，并且祭天酬神，以祈求地方平安顺利。活动由古镇祥思献瑞热闹登场。延平王庙管理员会主委吴义仁表示，感谢花莲市公所对于先民文化长期以来的重视，让每年活动如期办理。而十六股也是当时东部开垦最成功的地方，在大家的努力之下，把荒野变良田，也带来族群融合繁荣地方。啊，在这里呢，啊，已经办了九年了，所以说在这里。首先要感谢我们前市长田志先，也要更感谢我们魏市长，还有市民代表会全力的支持，我们才有能去办了九年。市长魏家贤表示，文化祭的举办除了文化的传承之外，最主要是缅怀先人对地方的开垦以及打拼的辛劳。十六股又称为丰村，是汉人开垦奇莱平原的第一庄。花莲市公所透过节庆活动，让更多人认识先民开垦的筚路蓝缕以及地方族群文化演变的特色。那今年也是花莲市公所在这里办先民文化节第九个年头，我们也期许明年是第十年，也应该要扩大举办，也希望有更多的乡亲好朋友知道我们宫庙的文化跟历史。那我们真的希望未来我们的宫庙文化也能够一代一代的传承下去，让更多人能够了解知道我们自己的文化，进而推展到国际去。那期许未来有更多文化的发展，能够让更多的年轻人承接下去，让更多人了解我们花莲是一个宜居有爱的城市。那在代表会这边，如同刚刚魏市长所说，如同我们魏议员所说，明年的活动是迈向第十年，也期盼我们花莲市公所能给予更多的支持。花莲市延平王庙坐落于十六股，建立于西元1851年，清朝咸丰元年，是东部汉人开垦重要的里程碑。主祭神明为郑成功，十六股庄的地名见证着东部河洛客家开垦历史。因此，花莲市公所办理奇莱平原第一庄先民文化节，今年已迈入第九年。花莲市公所赞不赞？明年还要来好不好？记者林杰，花莲市采访报道。